Hello， 我是 Have a Nice Bar 的 Nicole， 今次教大家不用用鐵線都可以去整襟花的。首先材料有 T 字扣、花材和花藝膠紙。今次的紅色花球呢，我們用了玫瑰、金絲土和尖翼尤加利做一個配搭啦。將它排好之後呢，就用花藝膠紙將它封住。然后我们把一个 T 字扣在个花的背面，再用花的胶纸将它封实，这样就不用包到底了。我们剪一剪脚，稍后再用。这个就是比较粉红色系的襟花啦，我们用了雪莲、米香和尤加利叶去做一个配衬。同樣地用花藝膠紙將它封住。用 T 字扣貼在襟花的背面，再找多一張封住。我們剪一剪個花莖啦。这个时候就可以用丝带将它包了。粉红色这个我就用了灰色的色钉丝带，由底部接上来，接着再围圈包实。然后到最尾的部分剪一剪丝带的尾部，然后再接一接，想用个珠针将它刉实。另一款我就用了红色丝带去包啦，但今次呢就由头包到尾，咁就留返一啲花茎嘅。咁我哋剪一剪啦，咁搵啲珠针夹实。咁剩低嘅丝带呢就可以整一个蝴蝶结嘅形状。咁摆喺襟花嘅前面，再揾珠针吉实，等呢两个襟花咁就完成啦。咁两款咧都有唔同嘅特色嘅，你都快啲嚟试下。